好，我是米米，欢迎收看 Channel Me 米米周报。请问各位知道一流的外商征才考题吗？和日本精英国小的入学试题哪个难呢？在节目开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能够订阅我的频道，真的很需要各位的支持哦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爸爸，你有没有在外商工作的经验？爸爸英文又不够好，只有在日商上过班。我看不止英文吧，可能征才考试都没办法通过。你太小看爸爸了，爸爸小时候可是天才儿童呢。小时聊聊大卫毕加，这边也有一些外国一流企业的征才试题，我抽五个来考你看看，看你能答对几题。放马过来吧。每题给你30秒作答，超过时间就算错。好。第一题，有2条绳子，每条要烧完都要花1个小时，甚至有的地方烧得快，有的地方烧得慢。请问如果要量测45分钟，要怎么做呢？爸爸，如果你不会，你就说放弃，然后告诉你答案。你不要吵啦，我快想出来了。好，时间到。时间太短了。我知道了，一条绳子两头烧，另一条只烧一边，两头烧的绳子烧完就是30分钟，这个时候再把另一条还没有烧完的绳子切一半，烧完就是15分钟，总共就是45分钟了。问题没有说可以切一半，而且绳子有的地方烧得快，有的地方烧得慢，所以你切一半也没有用。不过你的想法很接近了，我告诉你答案，就是一条绳子两头烧，同时另一条只烧一边，两头烧的绳子烧完是30分钟，然后那一条只烧一边的绳子马上把另一头也点燃，这样子烧完就是15分钟，总共就是45分钟了。第二题，有一个瓶子里面有红、蓝、绿3种颜色的糖果，闭着眼睛拿糖果，拿出的糖果一定要有2颗相同颜色的，请问最少一次需要拿出几颗呢？ Stop！ 还剩25秒。还剩5秒。这题我会，你不要吵。从最少的我先试看看，2颗一定不对。3颗的话，有可能3颗都不同颜色，也有可能2颗相同颜色和3颗相同颜色，但是都是在碰运气，所以也不对。4颗的话，一定会有2颗以上是相同颜色的，所以是4颗。我答对了吧？但是你答完题目已经超过时间了，所以不算。哪有？不管，这题要算我对。不行。第三题，你和邻居一起摆摊，摆出完全相同的东西出来卖，邻居只卖100块，但你卖1000块，不能杀价贱卖，请问你要怎么做？ Start up！ 我去别的地方卖啊，我干嘛在他隔壁？这就是答案吗？如果是，就算答错了。等一下，那我再想一想，有点困难。我送一些赠品，很多促销活动都是这样做的。还是错。时间到了，答案是你先花100块，把隔壁的东西买过来，这样子你就没有竞争对手了。这是脑筋急转弯嘛。第四题，请问62减63等于1，只能移动一个数字，怎么让这个等式成立？开始。放弃。这么快就放弃了？对啊，这种数学题目我不想花太多脑筋。好，那我告诉你答案，
就是把第一个六移动，变成这样就对了。第五题，一个人用8块钱买了一只鸡，再用9块钱把它卖掉，然后他再用10块钱把相同的鸡买回来，11块钱卖掉。请问他这么做算是赚了多少钱，还是亏了多少钱呢？ Start。 这一题很简单，8块钱买9块钱卖，所以是赚1块。10块钱买回来，所以把之前赚的1块钱也花掉了，就是没赚没赔。但是他又用11块钱卖掉，所以是赚1块。我答对了吧？不算完全正确。怎么可能？你这个答案只会被这家公司算候补人员，要回答损失2块的才能进这一家公司。因为本来8块钱买的，如果他用11块钱卖的话，就可以赚3块钱，但实际上他只赚了1块，所以要回答亏2元才会被这家公司采用。这一题题目有问题，如果题目是问有机会赚多少钱，还是赔多少钱，这样还算合理，但是他实际就是赚1块钱啊，这是哪一个外商的考题啊？ BMW 根本是歪理，我决定不买他们的车子了。爸妈，你根本买不起。不管，这一题要算我对。好吧，那第五题3对1半，5题满分100，你答对半题共得10分，难怪你进不了外商。好，那我也考你5题。你不能考我外商征才题目哦，连你都不会了。我是考你国小的入学考题哦。你也太看不起我了吧？这是日本的精英国小试题，你不要小看哦。好吧，那我试试看。那我一样给你每一题30秒。第一题，小明和小华是同年同月同日生，而且有相同的父母，但是他们却不是双胞胎，为什么？哈哈，这一题太简单了，我在吴宗宪的节目看过，因为小明和小华他们是3胞胎的其中2位。答错。怎么可能？正确的答案是小明和小华是3胞胎以上的其中2位，所以有可能是3胞胎，也有可能是4胞胎、5胞胎的其中2位啊。很烂耶，不管，这一题要算我对一半。第二题，这一题要把题目说得清楚一点，不然会被你糊弄过去。小明在台北市看到一台像这样的公车，请问公车是往哪一边开呢？图就画这样子，他看到哪边有司机就是往哪边开啊。这就是你的答案吗？反正只有2边，那我才 B。 不对，是 A， 因为这一边看不到车门，台北的公车车门都是在右边，所以是往 A 开。他也有可能会倒车啊。好像很少看到公车倒车。第三题，这很简单，请问括号里的国字是什么？我怎么会知道？你不知道就是你放弃了哦。来，我告诉你答案，是高。我知道了，是小学、中学、高中、大学的意思嘛。哎呦，又浪费一题了。第四题，请问括号里面是大还是小？这怎么好像看起来没有什么规律性？反正不是大就是小嘛，我猜是大。为什么？要说理由？不知道。是大没错，我来告诉你原因。因为这12个字代表12个月，7月8月都是大月。拜托，问题问得不清不楚，谁会啊？这是小学入学题目，你不会人家6、7岁就会了。那最后一题，这一题我稍微改了一下。请问括号中的国字要填什么？是有没有的有，因为右边的小对象左边的大，那右边的无对象左边的就是有了。答对了吗？答错了，是15的10。因为这是5根指头，大拇指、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跟小指。什么烂题目？你第一题算答对一半，第4题答案是对的，但是不知道理由，算你对一半好了。
五题满分100分，你答对了2个半题，所以你只得了20分。我是你的2倍，我很厉害吧？这是国小入学考题耶，应该没有骄傲的资格吧？哼，国小入学考题你都会吗？也没有啦。对嘛，那你还说我？各位答对几题了呢？如果喜欢的影片，请帮我点个赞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。当然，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了。还有，请多多帮忙分享。如果有任何意见，可以在留言板中留言哦。有时间的时候，我们会尽速回答您。最后跟各位提醒，不要错过最精彩的下集预告还有幕后花絮。跟各位说声再见，拜拜喽！哎，这样烧完就是花15分钟，这样子烧完就是花，干嘛？哎，这个不能当花絮哦。本家本归。